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妙招小哥，欢迎大家收看我的视频。李女士长期患有喉咙痒、干咳、痰少而黏的症状，经常都会咳嗽。这种情况真的让她非常的辛苦、不舒服。直到最近，朋友介绍了一个桑叶药方，连续服用了7次，喉咙痒、干咳、痰少而黏的情况就治愈了，让她非常的高兴。今天小哥这里就和大家分享治疗喉咙痒、干咳、痰少而黏的症状的桑叶偏方。患有长期咽喉痒、咳嗽的朋友们，大家不妨试试看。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们，希望大家可以点击赞和订阅我的频道哦。桑叶治疗喉咙痒、干咳、痰少而黏的偏方。这个药方很简单，大家只需要把这个药方抄起来，到中医店询问，买下这些材料，用水煎好后，加入薄荷5到6克，每天以剂分成早晚2次服用，连续服用7天就可以了。中医里提到，喉炎性咳嗽属于咳嗽、喉痹，一般上因为风燥伤肺，肺湿清润，肺气上逆，而痰结于咽喉。治疗方法以疏风清肺、润燥止渴、利咽生剂等方法。以上提到的药方，桑叶具有疏风清肺和润燥的功效，而杏仁、味苦可以祛痰止渴、平喘。现代医学研究发现，杏仁含有苦杏仁苷，可以抑制支气管平滑肌细胞增殖，起到止咳的作用。泽贝母也具有清热散结、化痰止咳的功效，其中含有的泽贝甲素、泽贝异素也是镇咳、松弛气管平滑肌的作用。沙参可以养阴润燥生剂，而桑白皮可以泻肺化痰、降逆止咳。紫菀也是清肺化痰和止咳作用。款冬花偏于温肺化痰和止咳。前胡、白钱可以降肺气、祛痰和止咳。苏子降气、消痰、平喘，其含有的苏子油具有明显的镇咳与平喘的作用。生甘草可以润肺止咳，也用于调和药性。最后加上薄荷，可以疏风止痒、清利咽喉。这个药方具有疏风清肺、润燥止渴、利咽生剂的功效，对于治疗喉咙痒、干咳、痰少而黏非常适合。常常咳嗽的朋友们，大家不妨试试看。好的，今天的视频就讲到这里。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们，希望大家可以点击赞和订阅我的频道哦。谢谢大家，明天见，拜拜。